我今天我从六点开台，六点出头开台到现在，我只想对所有人讲，我还是讲，我相信这个人，至少目前相信嘛 ，right？ 目前 now， 为什么？因为犯罪证据我没看到嘛。至于说其他人爱讲什么讲什么去，我不是很在乎啊。Right， 就像你支持一个人，别人讲什么你屌他、啊，就是这样子。那以下会有两个情形发生。第一个情形，最糟糕的情形。OK。他贪污了，他被抓到了，他有一笔金额很大，那藏在哪里被找出来？藏在他什么户头？他没有办法解释，跟郑文灿一模模一样样，那去死吧，柯文哲去死吧，这不是跳车，这是翻脸，这不是跳车啊，这是翻脸、啊、就是你信任一个人，但你发现他都在骗你，这翻脸。这不用你们来叽叽巴巴的，我自己会开战场。有第二个情形，就是你们今天一堆人在关心馆长，要不要去冲，要不要去包围，要不要去抗议？如果今天你是无辜的，如果今天他是用很牵强的，大家都看得出来嘛，硬要去压你，硬要去怎么样的时候。这时候，我们就一定要出来抗争。我深信一句话了，哦，做人呐、啊，一定是雪中送炭。什么时候需要兄弟？什么时候需要朋友？什么时候需要这些广大的支持者？我们要改变台湾，改变台湾不是无常的。今天你没有错。人家硬要黑你，你放心，该替你出头的，我们所有人都会站出来，因为我知道这是做人的基本的道理，不用各位来提醒。那至于说你要影响我的生意也好，要打击我的人设也好，我无所谓啊。老子不是出来第一天，也许五年前的我很在乎这种所谓的人家对我讲什么，可是我刚前面六点多也开始讲，现在是什么时代？现在是末法时代，群魔乱舞啊！你说我说的是狗屁，我认为你说的是狗屁啊，就这么简单啊！你认为我是什么咖？我会认为你们全部都一堆杂碎啊，就像一个人去对抗天庭嘛，就像我们在玩黑悟空一样嘛，我差啦，我努力赚钱来 hold 住我的事业班底，不要让我身边的人没饭吃，这最基本的要求。我这辈子我看哦，也没有办法大富大贵，就是说真正做那种有钱人。比如讲我们超哥啊，买超跑啊，住超级豪宅啊，带着超级名表啊，吃着超级食物啊，一切都要超。我们的很久没有讲到我们超哥，聊一下。So， 天佑柯文哲，好不好？天佑柯文哲，六十几岁了啦，这么辛苦，然后今天从一大早。到现在十二点，一直这种马拉松式的询问，想必啊，他在里面是非常不舒服，也不好过。但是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我觉得什么事情都是人生当中的一个经验。有的人越打，打着打着他就不见了；有的人越打，他就越大胃。哦，不要想太多。反正事实到底是如何，
我们所有人都在等。事实到底是如何？我们所有人都在等。我现在看到的是一群无耻之徒，充斥在整个网络，在法院外面也好，跟正在廉政署外面也好，在网络上面也好，在政路上面也好，这么多人都在 K 他，顺便 K 我。因为我发现他们很在乎馆长，希望馆长好像赶快把他放开，超级在乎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你们加起来有几百只手、几百只脚，一人出一手一脚，我就死了，怕什么？这么急着打我干什么？你们这群小瘪三，你们这群小瘪三，真的。哎，馆长啊，啊，什么小什么咖，我什么咖？你一直提我，我跟你讲，我跟大家报告，还要提三天的嘞。神预测，从今天开始，明天新闻侧翼还要乱三天。他又这么爱我，他又不肯讲，爱我别走，他们又不肯说，他们就是一直 K 我。啊，抵制他啦，抵制他的公司啦，抵制他的商品啦，啊，拉做不下去啦，团长现在没流量啦，刚好现在不是咖啦，啊，一直讲，一直讲，一直讲，说我公司要倒了，两年前倒到现在还在，去年倒到现在，啊，今年又要过完了，干八月了。一下都嘛九月十月了，冲揪啦，吃饼啦，再来过圣诞节啦，我还在，就这样。啊，他没有流量，去年就说我没流量了，去年，吴子嘉说这什么咖、啊，拜托，我吴子嘉网路流量百万，什么咖、啊，百万，好害怕。好害怕，出来了，出来就，出来就他妈的，出来就妈的，出来就来看看，我看看，我看看啊。他怎么还没出来？好不好？我知道大家都很关心呐、啊。哦，那如果他是到时候真的，如果我讲刚刚前面讲述的那些东西成真的，哦，到时候还是希望大家可以帮忙，我们一起来上街头要这个公道。哦，如果是馆长讲那个情形，好不好？哦，现在我们只能很无奈的看他这样子被对待，哎，那我们就等嘛，好不好？最后看你们在到底在搞什么嘛？哎，我很好奇你们在搞什么，你们这些小王八蛋，嗯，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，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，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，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，维持青春弹力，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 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，
擦起来清爽不黏腻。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，365天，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。你呢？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。